边上这个。盯这个是吧？盯这个。都谁啊？不是4个 RO 是吧？啊，5个 RO。我们刚才聊的问题。X Y 跟 X 就是你可以拿那个下次去那个去站里不是教室里拿吗？那个我们要这边9方5对。你要你不能最好调弹性的。好。可能稍微9方5。兄弟几个？你发来的吗？什么？你发来的。小2是最小的。你要打哪个？先试9好，肯定啊！你要不先试试点44好吗？点44。这个不是。哦，这个不要。这个比点14还大。不过其实我觉得差不多，因为这个枪更大。先放一个。比较容易看得到。这真放真放的那个吗？枪管保护对了吗？OK。哎。不然你刚才打。再打可以。你那还有一是吧？压住，对，这样压住它，然后它这个它前面这舌头把这个压住。往里面一点，对。它就最上。刚才打中了一个啊，不错。他打过一个。别想打了。行，那跟我去啊。他说康体有那个啊，你没打过，我没打。他没让打，我是应该我对，前台老师做我3项。对，这个会。OK， 来了，我问一下，你那红点你是不是只当效果？对。啊，那你那枪调的很准。这个出我有点。我跟那个红点很准，我瞄了2手我都打。红点是它一般就是调准以后应该。没看。上没上去？拉到头，拉到头。
好，这个很好，没有试过吗？我这个地方呢，这个绕口，你要打的时候呢，这边把它过，就可以打。有一般，摁下去。然后你这个 finger 可以到这个指头到这，把这个摁下就可以打了。咱就点在肩膀上。这个绿点我没打的这个不准，我没调，你就先打。这个可以。哎呀，那这个，这个往后拽，就退出来。哎，再合了，再合了，这个就打开了。你能教我怎么打？对，这参加的课程一般上大概就是说人冲过来大概就10米左右。他如果教是有那时候那个距离你要在10米之内掏枪瞄准。对，掏枪，这肯定都是。对。因为你拿别的枪打人就犯法了。对。你是人家离你100米，打一枪他打不着。枪只是挡不了。